同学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木。今天我来给大家分享的是舞蹈美人关的动作分解教程。说到美人关，大家可能会联想到一句话：英雄难过美人关。所以呢，那这支舞蹈它包含了一些胡旋舞的脚位、步伐，以及敦煌舞的手位、手型，还有我们中国古典舞汉唐派的一些身体的韵律元素。所以呢，它这支舞蹈的曲风你会听到它会非常的欢快活泼。那这支舞蹈其实原创呢是由金刚舞蹈的王诗意老师创作的。那么今天呢，由我来给大家做一下动作分解的一些教程。那我们就现在开始吧。首先我们在开始之前，然后让大家先准备一下披帛，也就是汉服里面这个披帛。如果家里面没有披帛的同学，可以准备围巾、纱巾，然后类似于像我这样，然后给它在胳膊这个地方，然后给它打个结儿。但如果没有这个打结的这个技巧的话，那同学们可以拿一个家里的皮筋，然后套在你的胳膊上，注意那个别淤血。然后给它像我这样套住了，然后双手呢用你的兰花指，然后我们之前前期教程有教过的同学可以翻译在前面兰花指，然后捏住我们的披帛或者是纱巾的一角，这样去捏住它，因为我们在舞蹈的动作当中会用到它，所以呢一定就是在跳之前去准备一下，好吗？第一部分我们先踏步蹲，左脚在前，右脚踏步，然后双腿膝盖交叠，兰花指的纱巾，注意搭在你的肩膀后方。其实呢，就是一个这个动作，你的右手搭左肩，左手搭右肩，把这个后背挺胸，抬头，准备的动作啊。它前面会有一个独白，葫芦楼的时候走，葫芦楼的时候手腕像一个伸懒腰一样起，葫芦楼，然后握手。他会说独白，还跟着去吗？还跟着去的时候，胳膊肘带动你的小臂，然后拉开，然后有个风铃的声音，走一个带，一个延伸。注意啊，膝盖微微去膝，先抬这个左手提的时候右手压。当你左手提上去的时候，压下来的时候右手提，加一个头从左边到上到右边落，好，然后撤这个右脚提。右手有一个盘腕，从里到外，手心向上盘个圈儿，搭在你的这个左手的这个手臂上方，走一个身体慢慢往后仰的时候，把你的纱遮住脸颊，遮住，然后落，踏步同时盖手，你看手这样往下盖的一个动作啊。来，我们就准备走，盖之后转身。
转，腿不转，膝盖跟着走，跟着走，跟着头不动，头不动。然后起膝盖的时候，注意提左手腕，出右手腕。然后握的时候大，你看这个手腕，右手回，左手推，推，然后给胯延伸。但在这儿有一个延伸。